大家好，我是特殊色 PK 母斗鱼。我的体色以干净的白底为主，身上自然分布着红色斑块，从头部一路延伸到腹侧与尾柄，红白之间层次清楚，不杂乱。鳞片排列细致，在光线下能看到微微的立体感，整体色调明亮却不刺眼。PK 鳍形让我游动时线条利落，尾鳍与背鳍带着红色边缘，摆动时更能衬托出白底的干净感。这样的特殊配色不容易撞款，单独饲养或作为母鱼收藏，都能展现出安静却很耐看的个性魅力。